马象早在新石器时代就已经灭绝了。男友将猛犸象的尸体当作肥料埋进了花盆里。当他们再度打开冰箱，短短的10分钟时间，冰箱里的世界已经到了工业革命时期。很明显，这里的时间是加速的。在冰箱里的人看来，他们就像是静止的2个人，远在天边。在2人谈话间，又来到了现代文明。战机群一架架在城市上空掠过。就在男人想靠近观察时，一枚核弹飞入城市爆炸，男人被核弹余波震倒在地。他感觉自己的眼睛要瞎了。女人看见男人的脸笑了，原来男人的脸被核弹炸红了。迷你世界的战争仍在持续，文明受到了毁灭性打击。女人不忍心看见这一幕，于是便关上冰箱。他们准备不再管冰箱，开始吃晚饭。很快1个小时过去了，当他们再次打开冰箱时，没想到人类不仅在核战争下存活了，而且还进化出了更高级的未来文明。那些